欢迎收看农村二胎宝妈带娃看病的一天。这2天大宝生病了，又咳嗽又发烧，我晚上都不敢睡沉。今天一大早，我和老公就骑摩托车带他去乡里的小诊所看看，先量了体温，还好没烧了，但咳嗽的厉害，得做雾化。可他一点不配合，哭闹了好一阵子，才总算做完。雾化结束后，老公带他去吃了粉，吃完又陪他坐了会儿摇摇车，还买了个小玩具车。之后我们就回家了。到家时大宝已经睡着了，我下楼喝水才发现家里的饮用水喝完了，家里的自来水烧出来总有污垢，不敢给孩子喝，我只好又去小卖部扛了1桶水回来。刚把水烧开，大宝就醒了，摸了摸他，又开始发烧了，整个人蔫蔫的，没一点精神，看着真让人心疼。